潘丽丽离婚十年，相亲三次全被打枪拒绝，理由都一样，对方冷汗，我养不起你，让他决定要。观看数2967人。潘丽丽离婚十年，相亲三次全被打枪拒绝，理由都一样，对方冷汗，我养不起你，让他决定要。55岁资深演员潘丽丽总是演苦情戏码，戏外她的感情路也不顺遂。2008年丈夫因为外遇离婚，十年来她都维持单身，没有想再婚的念头，也不想谈感情，但是反而身边的亲友都相当替她焦急，一直要介绍对象给她。根据中时电子报报道，潘丽丽的表姐连续找了三名男子跟她相亲，没想到竟然全被男方打枪拒绝，原因还都一样，三人回答都是她是艺人耶，应该养不起吧，让潘丽丽。其实她觉得没有一定要谈感情，单身非常的自由且快乐，不受拘束，没有什么不好。后来又有人要介绍第四个相亲给她，基于前三次不好的经验，让他直接拒绝说不用了，想要继续单身下去。曾有拒绝他的相亲对象日后在路上碰到，还亲切邀他一起吃顿饭，没想到潘丽丽来个反攻笑呛，不是说养不起吗？那就不用吃饭，我就是随缘。现在没有人在追求潘丽丽，潘丽丽说她也没时间去想那些，每天就是有戏就拍，重心放在工作上。有人问她能不能接受小鲜肉，她想了一下回答，我自己没有办法接受年纪小的人，同年纪还 OK， 比我小就很怪。现在的她生活相当忙碌，曾忙到连续30几个小时没睡觉，睡眠品质相当的差，也无法短暂睡眠，因为脑筋会一直在想工作的事情一直转。但是却比前阵子胖了3公斤，因为拍戏相当劳累，他三餐照吃还吃比较多，不过还是祝福他能遇到真命天子咯。潘丽丽也赚了很多钱啊，希望潘丽丽能遇到好男人，小编祝福你咯。